觉得非常耗时间是，如果你们的剧里面有一些特效的场景或者是动画，你觉得要用动画来呈现才会比较屌哦，可是实际上它会很花钱。那为什么我今天要特别来讲，就是 3D 跟实景合成的这样的一个特效？因为等于是我们可以只做 3D 的角色，或者是某一些 3D 你要呈现的东西就好，实景用拍摄的就好了，因为它可以减少动画特效的算图时间。你今天要把一个场景弄得很漂亮，然后被台湾的观众所喜欢，我觉得最快的方式就是直接拿着摄影机去拍台湾的一些著名景点，让台湾的观众直接看了就有认同感就好了。你不要用动画去做，因为你用动画去做一个大稻埕，你要用动画去做一栋101，然后最后还要算图算得跟真的一样，哦，那个实在是太花钱了，哦，所以干脆我就直接用摄影机拍了，然后找特效公司去合成你要的东西就好了，哦，这个都是我会建议台湾的电视公司去做的事情，而我相信你们已经有足够的经费去做这些事。那如果你要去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我这边有提到，就是场景与角色的比例丈量，这都很重要。如果你真的有一些动画的角色要放进去，或者是你想要在101上面去合一个，就是有机器人就攀在101上面的话，那你最好去量一下它的比例，让到时候东西合成上去的时候不至于太过于突兀。那这些都是我觉得在制作一个内容之前，你们可能会要去经历的。那这给大家看的这些小小的图片都是我自己的一个前置作业，就是我们在设计每一场戏的每一颗镜头的时候，一定都会先把一些镜位都抓出来。那这些就是看景照啦，然后还有就是最后我们可能要去做的一些拍摄的镜位，我们都会在看景时都现场模拟过一次，比较不会有就是到现场然后重新要再去评估说我要拍哪个角度，因为这次来的好像有一些摄影师，所以也是让大家稍微了解一下。好，然后划分镜这个东西就不用讲了，就是原则上是导演的职位。那如果说编制够大的话，可能还会有专人划分镜。那这对剧组来讲都是好事，因为没钱嘛，所以希望拍摄期可以尽量短的情况下，那前期我们就先找一些动画师或者是对分镜比较清楚的人，就把分镜给画了。那大家看到的这些图呢，都是我自己绘制的，因为像《必列乡民正义》全片都有分镜表，有点像在看漫画一样。可是我的画工不是很好，所以大家看一下这些缩图，大概就是我当初所画的东西。可是我们最后做出来的画面是比较华丽跟漂亮的，因为我相信就是只要能够读懂你分镜的人，一定会是你最好的一个合作伙伴。那他也会尽量的把每一个画面都弄得漂漂亮亮，而不是像分镜图这样简单。但是有分镜图，我相信就是工作团队伙伴会比较清楚导演到底在想什么。因为如果导演一直都不知道自己要什么的时候，我相信拍摄的现场一定会相当的混乱。好，然后像我们有一些就是有实际场景，像《必列乡民正义》里面有一些可能我们取了北中南各地的一些景点当作是拍摄场景。当初会做这样的一个决策，主要是因为拍片嘛，所以就想说到处拿补助款，你们也知道这回事。所以乡民正义就想说，好，那我就把网络的世界把它定义成台北、台中、高雄这种一定会发补助款的单位，然后我就冲去那边拍，然后拍完之后，到时候就丢企划书跟他讲说，就是我有在你们那边拍哦，然后就是我们还做一些动画特效，那你愿不愿意给我们补助款？通常很有用，可是乡民正义最后只拿到台中的补助款，然后台北、高雄都没有给我。可是我在台北、高雄其实也拍了不少东西，不过至少有做。我觉得台湾的观众到时候看到的时候认同感也比较够一点点。所以我们在绘制分镜的时候，其实就会用这种拼贴的方式，把实景用摄影机拍的，然后角色用3D 动画做，最后去做一个合成的效果。然后这是台中市政府的戏，好 ，OK。那么让大家稍微看一下乡民正义的一些画面好了，因为或许在场还有些人没有看过，我就先直接播一些预告片，然后让大家去看一下
回顾一下乡民正义到底有做过哪些事情哦。最近有个名叫女皇的新账号，不断散布江务人人间的私密文章与影片，希望你能帮我调查一下。版主、站方，全都是一群低俗的人在掌控 BBS。今天我要揭发他们最丑陋的一面。假设影片没有外流的话，香很有可能就是女皇。IDK， 来这里有什么目的？我们怀疑索马 K 窃取谢机密，也作为你撰写新闻的题材。真的假的啦？你是女皇对吧？你想要在 BBS 里面制造什么动乱，干嘛把我拖下水啊？我认识的香不会是这样的人，人在网络世界里就像卖迷菌，就算胡作非为也没有用。你们还是不要这样比较好吧，毕竟这只是网络上的事情。像你这种人根本就没有资格当我们的版主啦！下台啊你！在这里，为你走过的路，要谢，我就是胜利的正义。你个混蛋！你到底想要干嘛？如果这就是你们所谓的正义，那我就要化为地狱的野火，将这个地方燃烧殆尽。我要他们永远记得，他们曾经用 BBS 杀死一个女孩子。好，这个是我们2012年上映的版本哦。然后再一个案例分享是，我们在2010年的时候曾经做过一个很疯狂的事情，就是我去写了一个企划案，然后在还没写那个企划案之前，我就原本就想要拍 BBS 下面的正义了。那工业局他也就是找我去聊说，就是导演你不是说要拍长片吗？然后我们这边有一笔补助金，要不要来申请看看？然后我就去申请就过了我就想要把 BBS 下面正义给搞大，所以在2012年上映之前，我们就曾经想要去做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想要拍一个雏形片，然后让大家知道有一个题材是在讲网络霸凌。所以在那个版本里面，我们就去做一个很详细的规划。那详细到什么样的程度？就是所有的画面都是我们很早之前就已经规划好的东西。所以我接下来放一下我们在2010年所做的一个 teaser， 有点像是就是雏形片像那个就是赛德克巴莱在开拍之前，他也曾经做了一个样片，然后去找钱用的。然后我先放一下那个样片的一个动态分镜，也就是把手绘的分镜先把时间串起来，然后去抓一下这个东西大概要多久的时间，然后观众大概看起来会有什么样的感觉。所以先来播一下这个动态分镜哦。那因为台湾过往也没有这种就是3D 跟实景合成的电影作品，所以我们就想说这是一个很大的尝试。那再尝试的话，其实所有的东西就要规划的比较清楚一点点。所以动态分镜先把它做出来，然后口条的时间也是大概抓一下。
总之，这是一个就是多角色共识的作品，就是想要让观众感受到很多人他们都上了网，然后上了这个网络论坛，最后他们的一些作为全部都影响到一个女孩子，而且会就让这个女孩子最后想要用自杀来让所有的网友们得到一些网络上面的一些警示的讯息。那最后我们做出来的版本，也就是完全照着这个分镜表走哦。那因为有演员，然后又有动画特效，所以如果我们在一开始就能够把一些动画的分镜表给做出来的话，其实之后做出来的东西呢，也比较不会偏离当初的设定太远。好，那所以你刚刚可以看到，就是我们做了一个很详细的规划。那当然最后做出来的东西，就是让大家再看一下。医生，你为什么没有继续玩 BBS 呢？唉，出来发展。哦，有八卦的味道哦。你们被人吃过哦。我都是被推爆的那个。幸福专卖小姐，记住耶，木偶人。妈的，我要的是独家，去给我搞大家要的东西干什么？我再给你他妈5天的时间，如果你没弄个大头跳出来，你他妈的就不用混了。抓一个美女请约会，拜托，已经小拍啊，闪电侠都一样。No， 我们最大的特点在于播放 BBS 画面又大又清楚，字体浑圆无句，还拥有同时浏览4个版面的能力呢。您好，我是一直年轻嘛，这怎么大学？我怎么听都没听过？我们公司是很多的学历，不需要像你这样子这些人士。不过，你看隔壁公司需不需要什么扫地人？哇，这个你有够正的啊！你们看，简直就是极品的凶哦！你们知道他很凶了，你是新警察哦，好凶就是好凶啊！视频都被删掉了，狗狗乖哦，来，就不要成公主了。带上这只猴子，它很精明的。大神，你是一种大神，我想要学这个女生的相扑。我认得你，来自枯手世界的木偶人。你刚给我那个是什么东西？是爆谷，这是什么？可以吃吗？BBS 能有什么大新闻？还不就是一群学生搞出来的小圈圈罢了。告诉你一个帖子，真正的新闻啊是靠双脚跑出来的。你以为坐在电脑荧幕前就会有头条从天上掉下来吗？这里到底